一号凌晨三点多，台东警方接获民众通报，在台十一线174公里处发生交通事故，一辆自小客车行经知本路二段转弯处时，先撞击中间的护栏，整辆车翻覆到对向的车道，之后撞击到路树，起火燃烧。经过警消全力抢救扑灭火势后，发现车内两人已经没有生命迹象。台中市知本路今日清晨发生了自小客车撞上分隔岛后翻滚100公尺，撞断号志灯和路树后起火燃烧的意外事故。据了解，该起车祸发生在今日清晨三点多，一辆自小客车沿着台十一线由北往南行驶，在行经知本路二段弯道时，先撞击到路中的护栏，并翻覆于对向车道后，再撞击到一旁路树起火燃烧。在经过警消全力抢救并扑灭火势后，在车祸的现场发现车内的两人皆已无生命迹象。本分局今日凌晨三时许接获民众报案，在台十一线174公里处有交通事故，经严谨到场了解。自小客车沿台十一线由北往南行驶，行经知本路两段弯道处，先撞击路中护栏，翻覆于对向车道，再撞击路树，起火燃烧。经全力抢救扑灭火势后，现场发现两人已无生命迹象。初步了解，现场掉落车牌及驾照为车主卓姓民众所有，并在现场发现复姓民众手机，死者身份及详细肇事原因由本分局深入调查厘清中。至于整起车祸事故的详细发生原因，目前则有待警方做进一步的调查以及厘清。记者陈继玲台东市报道。